真的在制作。先切开面包，抹上自制金黄奶油，涂上猪肝酱，撒上胡椒、黄瓜条，再加腌萝卜，还有火腿条，跟当日现卤猪肉块。最后上香菜跟辣椒就可以装袋了。小黄瓜，然后速度也不拖拉啊！为什么要做那么久？越南火腿。来看一下到底问题出在哪。我是快转，不是重复播放哦。哈哈。同一种料加很多次，总觉得再多加一点给客人吧。也很注意视觉摆设，可以感受到店家求好心切地制作每一条面包，慢工出细活，品质至上。